吾取新君求见。 陛下，恕臣打扰。讲。陛下，新任弼马温因嫌官小，反下天庭去了。哦。陛下，这妖狐再不严加惩处，日后。 将危及天庭啊！哼，妖猴如此大胆，传李靖。遵旨。参见陛下。托塔天王在。朕封你为降魔大元帅，你与哪吒三太子带领天兵天将。 下界擒拿妖猴，不得有误。臣遵旨。